113学年大学分发入学今天放榜，受到了今年招生总名额比去年减少超过5000人的影响，今年有31校没有足额录取，缺额只有2505人，比去年缺额6464人减少了近4000人，加上登记人数 3.7 万和去年差不多，也导致今年录取率只有 94.62%， 是近4年来的新低。113学年大学分发入学放榜，今年 3.7 万人登记志愿，比去年少了728人。考分会统计，今年整体录取率 94.62%， 比去年减少 1.52%， 创下近4年来新低。各个管道回流的这一个学生数减少，那在一开始的前面的特殊选材，在繁星在申请的时候，大概就已经录取了他们满意的这样子的一个薪资的一个系数。还有升学专家观察到，近年学生倾向读理工科系，让一类组科系的竞争者相对变少，再加上申请入学时不少国立大学、文法、商管等科系未招满，名额因此回流到分发入学，预估如果学生填志愿时勇敢往前填，就有机会捡漏分发上较好的校系。我们填文职的学生平均录取的这一个志愿数，大概都是跟去年一样，大概都会稳定在第十七个或十六个。我们这一个录取的这一个志愿区来看的话，是没有这个现象。另外，今年共有31校没有足额录取，其中实践大学缺额296人，长荣大学缺额268人，大业大学缺额253人，共有6间私立大学的缺额人数都超过200人。如果以学群来分，缺额率最高的学群为艺术学群，再来是管理学群，还有大众传播学群。考分会表示，受到科技浪潮影响，今年生命科学、生物资源及数理化学群全都满招，但还是建议学生们选填志愿时，还是选择自己所爱。记者刘志刚的台北报道。